油门和刹车做的脚感特别好。它只显示用来驱动电机的这个电的消耗，但是他们把空调没有算进去。很多网友不理解的网友吐槽的一个点，说你能加油，你为什么还算新能源？没想到，竟说出如此粗鄙之语。当时的购车预算呢，就是20到30万吧。去试驾了一个传祺的 M8，综合素质都不错。去看了一下蔚来的 ES8，但是这个车吧，好是好，就是有点超预算。后来呢，试驾完理想ONE，感觉还不错，这个车机交互，包括车开起来的感觉都不错。后来呢，就定了。基本就没有优惠吧，上了一个保险7000多块钱，到手的话就是33万5，送了1年 Plus 会员。我住在郊区单位也在郊区，所以说每天上下班50公里左右的里程，每天的电池续航都是够用的。每天回家就把充电桩插上，第二天早起就是满电的状态。夏天的话，续航就在120到130公里吧。磨合保养5000公里是按你的增程器的行驶里程，或者是半年时间，先到为准。纯电车型，你在那儿怠速不动的话，可以开空调，可以开暖风。但是你如果燃油车不启动发动机，它是没法带动压缩机。电动车的驾驶的感受、平顺性这点，燃油车是无法比拟的。下面给大家说说这个理想汽车的优点。Plus 会员其实是一个它的亮点，需要每年交1000块钱，它里边包含了一个常规的保养、小保养，然后还有免费取送车、QQ 音乐会员、车机的流量，这些东西都是还不错的。第二个优点呢，就是它的交互系统特别好。理想同学，我在。打开遮阳帘。正在打开遮阳帘。第三个优点呢，就是它的油门和刹车做的脚感特别好，包括它动力输出的平稳度其实还是可以的。还有一个优点就是说动能回收和机械刹车两种机构负责减速，然后理想这个结合点就做的特别好，这两个临界点它的转变可以让你察觉不到，所以说这是它的一个相当大的优点。最大的优点就是它能加油。缺点的话也非常明显它这个可能是不知道是做工的问题还是说装配的工艺的问题，它这车的异响特别多，包括后尾门的异响修过很多次，包括我自己也探索着给它塞一些这个纸板，很难处理的。另外一个缺点的话，就是说它这个车的电号的显示跟其他的车是不一样的。纯电模式下，它只显示用来驱动电机的这个电的消耗，但是他们把空调没有算进去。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车的底盘特别高，然后呢上下车就不方便，所以说我给车装了一个踏板。最远去过的地方就是山东的曲阜了，往返就是1200公里。因为能加油，所以说全程几乎都用油。然后就是返程快到家估算好了，然后把电用干净，没有里程焦虑，就是这么简单。下次换车的话，换一个小一点的车吧，因为这个车实在是有点宽，有点大。但是呢，换车还是要换电动车，因为开起来非常舒服，也比较智能。喜欢我你就转发我，有话说你就评论我，都不干你就点个赞。